慢慢点的，慢慢的，这怎么？这皮包到人可以打死了。哇！皮包打死了，我就看到没有？哇！吓我一跳！车都是砸坏了，那我们车也这样子啊？哦，这次不拿打完就啊，法师听着这个，身上都撒了窟窿了。哇！哇！我操！哇！哎，快进来进来！哎呦，哎呦，车都给砸坏了，那我们车也这样子啊？哇！哇！吓我一跳！这么跳啊！那车肯定砸坏了。还好我们天窗上面有那个行李架。有这位得旅游吧？啊，肯定得碎了。我这位得旅游了是吧？啊，旅游了。